案件发生在2021年。这一天，护林员像往常一样在森林中巡护，忽然间，他察觉到远处的山上有点不太对劲儿。就发现了都有一个那个倒的树枝，在很远的地方我就发现了个，我还以为是滚石头是打断的树枝。护林员带着疑惑，直接赶往断树的地点去一探究竟。当他到达山上的现场时，眼前的一幕令他震惊：这棵倒下的大树是被人为锯断的。我找了，有人偷砍木头，很明显的是那个砍伐那种迹象，直径哈有那么大，1米多点点，肯定很心痛噻，很伤悲，很气愤。长了那么大了话，可能要好多年了，几十年上100年。按我们农村的土语说的是“一木出林，万木遭殃”，砍伐一根树，那就很多根树子要受损失噻。那么，究竟是什么人在原始森林里把树锯倒的？他们锯断这棵树用来做什么？会不会有其他的树也遭到了毒手呢？很快，民警和林业部门的工作人员都对现场做了勘查。最开始令大家疑惑的是，竟然没有人能马上说出这棵树到底是什么种类。当时我们都真不清楚它是什么树枝，害怕位置大概在2500左右，在低害怕地方1000多害怕我都没见过，我是本地人嘛，因为我都没见过。而这种树对于盗伐林木的不法分子来说，到底有什么价值？大家当时也不得而知。这种木材在本地呢没有什么特殊的价值，也没有特殊的用途。根据20多年工作经验呢，以前从来没有发生说砍伐这类木材的情况。它长得不顺溜，不直，就是我们农村说那种就来崴来这种，因为没得拿说要把它弄去卖或者。民警在山坡下发现了一些大小不一、形状各异的木块，经鉴定，这些木块和山上被锯断的树干来自同一棵树。不法分子这么费尽心力的锯树切割，又如此浪费地扔了大部分树干和这么多木块，他们究竟在找什么？最后带走的又是这棵树的哪一部分呢？现场有木块，应该是被转移走了。大家仔细观察了这些木块的表面，发现这种树的木质花纹很好看。一般来说，这种带有漂亮花纹的木材在市场上能卖出很高的价格。因为它的木纹细的话，按我们林的这个来说，它生长速度就比较慢。但是出去做花纹这个，它要比较慢的东西，它才好，是吧？也就是说，不法分子在锯倒树后，只把整棵树中花纹最好看、经济价值最高的部分带走了。如果他们砍到的树是成熟、花纹比较好的，那可能一棵树价值不菲，所以他们就不惜铤而走险，不远千里来到宝兴，四处打探，寻找这种他们认为有经济价值的这个树种。林业部门经过鉴定，最终确认，被盗伐的这棵树学名叫天泉楧，是一种楧树。案发当时的树龄已有上百年。而民警经过调查，发现那段时间在宝兴县境内，总共有4棵天泉楧被盗伐。根据不法分子遗留在现场的物品可以看出，他们所用的主要伐木工具是油锯。这是被采伐的这个天泉楧，它树木生长起码是上百年，我们上百年的光阴就这么油锯，可能在几分钟之内就可以把这上百年的功夫毁于一旦。然后这个森林资源对于我们空气质量提升，还有水土保持等等有极其巨大的作用。啥子地方都找得到。这棵就是天泉楧，啊，就是楧树的一种。这树好粗，这个直径应该有1米了，差不多。但他们看起来比这个大，比这个树还大。这就是他们看到最大的一棵树，这么粗，1米多。这棵树就是他们看的最大的一棵树，不仅是它的这个树的胸径，还是它整个树干的高度。
还有它的那个树枝的这个覆盖面都是最大的，而且砍出来之后花纹是最好的，颜色和花纹的形状是最漂亮的。这个树枝能够长得那么大，而且枝繁叶茂，目前来看它还是一个中年期，有时候它还要继续再长。那么大的一棵树枝，几分钟就把它毁灭了。那这个确实是对我们从事这个繁殖生态工作的人员来讲是很心痛的。它正处于中年期，也就是说，比如像我们人类，属于是30岁左右的这个青壮年时期，正是最活力的时候，它吸收固定二氧化碳的这个能力是最强的。请大家将手机关机或者静音。现在开庭，押解法警，凡被告人到庭。2022年4月15日，四川省宝兴县人民法院开庭审理了这起有关盗伐林木的刑事附带民事公益诉讼案。你们盗伐林木的赚的钱是怎么分割的？是怎么分的？都是平分的。经查明，本案的6名被告人均系乐山市马边县人，他们得知楔树和枫树木板具有美观的花纹，是制作小提琴和大提琴等琴具的良好材料。在利益驱使下，6人产生了结伙盗伐林木牟利的念头。他们之前吧，个别1、2个人知道这种树子值钱，甚至有些老板吧，就告诉他们，你们能够找到这种树种吧，有的话你跟我联系。因为大家都是一个地方的，甚至有些是家族，就想说一起挣钱吧，就走到一起。2021年5月到9月，6人先后结伙在四川省雅安市宝兴县、天全县境内盗伐楔树和枫树，共计7棵，60.68立方米，并运往乐山市出售予他人，获利20余万元。趁着夜色，将树木砍伐掉之后，进行切断，运到木材加工厂予以售卖。叶某和雷某是本案的6名被告人中的2人，他们再次来到当初盗伐林木的现场时，已经是有罪之身。就是那个位置砍的树嘛，就是那个位置嘛。如果有机会的话，死也不去干这个违法的事情了。现在都已经很后悔了，后悔莫及了。四川省宝兴县人民法院经审理认为，森林资源是自然资源的重要组成部分，森林具有巨大的吸碳和储碳的碳汇功能，对维护全球生态安全、应对全球气候变化发挥着重要作用。叶某和雷某等6名被告人为追求经济利益，盗伐林木的行为，严重损害了森林资源。同时，本案被盗伐林木均位于大熊猫国家公园范围中的宝兴县、天全县。6名被告人盗伐林木的行为，严重破坏了自然生态系统的原真性、完整性和系统性。他们不仅应承担相应的刑事责任，还应承担对生态资源所造成损害的民事赔偿责任和修复责任。这个案件是在大熊猫国家公园刚刚设立不久之后发生的盗伐林木案件。我们如何在司法实践当中把习近平生态文明思想和我们的双碳目标、2、3理念如何结合运用，这个是我们考虑的一个首要的一个问题。虽然本案附带民事公益诉讼起诉人已诉请判令叶某和雷某等6人补种70棵云杉柚树，但这种修复手段并不能立刻弥补目前的损失。可能这种树长到50年都不一定长到有那个20米。也就是说，传统的补种复绿修复方式，无论是原地补种修复还是异地补种修复，都会存在从损害到完成修复期间的一个时间差。在这个时间差内，原本应该由被损害的树木吸收的二氧化碳就可能无法吸收。该如何解决这一难题呢？通过我们自身的学习，最终我们找到了一个新的路径，就是运用碳汇。碳汇是指通过植树造林、森林管理、植被恢复等措施，利用植物光合作用吸收大气中的二氧化碳，
并将其固定在植物和土壤中，从而减少温室气体在大气中浓度的过程、活动或机制。按期实现碳达峰、碳中和，是习近平总书记和党中央做出的重大决策部署。四川高院和我们雅安法院一直在积极探索如何将碳汇与环境审判工作相结合。通过探索，我们发现，碳汇修复能够有效弥补补种的幼树至成年期的固碳能力缺失问题，也就是说，能够修复生态环境受到损害到生态环境完全恢复期间的这个期间功能损失。所以说，这种碳汇来修复，是我们目前能够想到的最好的一个修复方式，而且也是这个民法典1235条区间功能损失的这个赔偿在司法实践中的一个实际运用吧。经法官释明法理，6名被告人均积极履行民事赔偿义务，自愿从四川环交所认购24000千克碳汇，用于修复其破坏的生态环境。我们都愿意出动嘛，自己做错了事。判决无效。全体起立。四川省宝兴县人民法院根据6名被告人的犯罪事实及自首、认罪悔罪、自愿购买碳汇、承担修复生态损害责任等情节，最终判处6名被告人拘役6个月至有期徒刑3年6个月不等，并处罚金8000元至25000元不等。同时判处追缴6名被告人违法所得，扣押6名被告人作案工具，令其补种树木等。当庭宣判以后，6被告人都没有提出上诉，都是非常诚恳地认识到了自己的错误。通过我们的减刑案例，希望能够警醒一些人，要做保护环境的参与者、践行者、守护者，而不是做破坏者。